朋友们好呀，我是自驾游的三妹。这个地方昨天晚上休息的这个地方海拔有4450，这地方真的是睡不好。现在天亮了，我也准备起床收拾一下走了。海拔高的地方过夜真的太难受了。起来吧。这东西都放哪儿了？就把被子先掀起来，然后把前面的东西都移过来。又丢东西了？那锅没有了，我有一个大一点的锅没了，不知道在哪里掉了。泡点葡萄糖水喝，多泡呀。出发吧，磊哥。啊。你要不要吸氧？你没事啊？我没事。为什么你就没事呢？喝点葡萄糖水。哎呀，缺氧的滋味是真不好受啊！现在先走，先去找个海拔稍微低点的地方再做饭吃。慢！哇，刚刚那个地方，哦，吓死我了！那个龙卷风一样的。拍到了吗？估计没有拍到，哎呦，我刚刚那一会儿，我路都看不清了，我真吓着了。那一瞬间，哎呦，看看这会儿我的心脏都还在跳。看看有没有。我们现在是去安多方向，哇，这个路上风沙好大呀！刚刚前面有一段路，突然来了一股龙卷风，给我挡风玻璃上全是沙子的，路都看不见。这里的路段你看看，你看到没有？全是风沙，这能见度好低呀！外面的风老大了，好像还在飘雪。今天元亨大哥、山东大哥请吃饭，找一个川菜馆搓一顿。这个边上也可以停，那个边上也可以。好的，他那边停那边去也行。你懒得走嘛？没事。有插电口2位。元亨大哥请的中午饭，2菜1汤，回锅肉、豆腐、3鲜汤。吃好了，然后把这个菜和这个菜打包一下，扔掉有点浪费。今天很开心啊！今天的中午饭是一个大哥叫元亨的一个大哥，特别好的一个大哥，请我吃的中午饭，给我刷了几个保时捷，然后让我必须要下馆子炒2菜，必须要去吃一顿好的补一补。真的，从内心深处去，非常的感谢这个元亨大哥。然后今天美美的吃了一顿。今天的中午饭特别的香，感谢。现在要先去买一个补胎的工具，因为一直都没买到，然后出发的时候从家里出来的时候忘记了。还好我的车还比较争气，一直都没有出过什么问题。但是我要经过可可西里无人区的话，必须要备这个东西啊。万一在那里，万一有个万一的话，那我怎么办啊？拖车拖不起呀，所以我现在要先去买一个补胎的工具。这里有个轮胎专营店，我去问问看有没有补胎的。
老板，你好，你这里有补胎的东西吗？补胎的没有，补胎的没有这，是大车的。哪个地方有补胎的卖呀？你自己补啊？啊，你自己补的话不好找，对面他们也有，对面有是吧？对面很大。哦，好的，我去看一下，谢谢。老板，老板，没人啊？有人吗，老板？你这里有没有补胎的卖呀？那是没有，我的只有公证证，哪里有卖啊？市区。市区里，还要往下走是吧？哦，好的好的，谢谢啊。哎呀，没有卖的，这个地方不知道有没有卖的。老板，你这里有补胎的卖吗？啊，补胎的工具有没有卖的？要什么工具？补胎贴最好。这种啊？这个也可以。有啊。你要几个？我主要是我要经过前面可可西里无人区，我就想备几个。这几个，那个有浇水吗？你还要浇水呀？你没浇水你咋补啊？那你就给我配嘛。那你这意思是那像你这台拆掉，拆不掉你也补不了啊。想自己补，你说哪个方便哪个简单？来，我给你拿一个。对，你帮我找一下。对，你们有经验，这个我也没有经验。这种是吧？胶条嘛，这样的胶条一3斤捞出来可以了，都捞起了。哦，这个是最简单的是吧？对。好的，可以。那种就比较复杂是吧？这种你要拆轮胎，不拆轮胎你补不了啊。哦，那就买这个，那就买这个了。这个多少钱？这个35一套。35一套是吧？好嘞。买了这么个东西，35块钱，就备着吧，这样心里面就安心一点。不然的话，到了可可西里无人区，万一扎胎了怎么办？对不对？这里有一段路不太好走哦。之前的路是塌了。慢点，这种路最容易扎胎了，我跟你说。我一走这种路，我真的是心都在滴血呀，我心疼我的车呀。哎呦，这个风沙，这是风沙加雪啊！完了，今天这个天气真的一点都不好啊，特别恶劣，这怎么搞啊？朋友们好，我是三妹。今天晚上把车停在这儿啊，这里是安多县，停在这个地方刚好有堵墙可以挡一下风，然后就今晚的话就不走了，在这儿，因为往前走那边就是唐古拉山了，翻过唐古拉山是可可西里无人区，所以今天在这里好好的休息，明天早一点出发，翻过唐古拉山，然后再穿过可可西里无人区。本来想在那边过夜也不敢，所以今天就不走了，在这儿休息了，明天早上早一点起来出发。朋友们，这就是今天晚上的晚餐了啊，这是中午的回锅肉，然后跟包芹菜加了一点，这样炒了一下煮，晚上就这么吃吧。这地方太冷了，外面都风也很大，风沙特别大，做饭也不太好做饭，
今天就这么吃一下吧，在车里吃外面太冷了。今天晚上三妹过夜的这个地方海拔有4700，又是一个不眠之夜了。我只要到了4000以上海拔的话，我基本上就睡不好，睡不着。然后我的电热毯也让我给烧坏了，不过我幸亏还有一个暖水袋。明天的话要翻过最高海拔青藏线最高海拔的一个山脉唐古拉山，5000多的一个唐古拉山。然后我希望能够安全通过，因为最近都在下雪，明天估计是肯定要套防滑链才能上得去了。然后那个可可西里的话，明天应该赶不到，因为这里过去400-500公里，路都不好走，都是那种炮弹坑，都是很颠簸的，所以也走不快。然后有一个网友跟我说，可以到那个五道梁那里，也有400多公里，到那个地方可以在那里露营，然后后天再经过可可西里无人区。我要早点睡了，早点休息，明天要跑400多公里。希望明天一切都安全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朋友们，拜拜。